广东男篮三消息，莱多去向曝光，赵景阳获进国家队，杜锋霸气发声。大家好，欢迎收看本期视频，我是阿三。众所周知，那么最近呢，其实对于广东男篮来说呢，虽然说一众球员呢进入一个休赛期，而且呢也参加了一些球员的婚礼，但与此同时呢，其实他们内部的一些球员的动态问题呢一直都没有停息下来。那么我们也看到，其实啊最近呢广东男篮这边呢也是传来了最新的三个消息，引起了很多球迷的一个关注。接下来就逐一呢和大家来分享一下。首先我们来说一下他们的外援莱多的一些去向问题。我们知道莱多呢在本赛季帮助广东队呢在季后赛当中也是立下了一些功劳，但是因为球队没有能够进入这个总决赛去争夺总冠军的话，那么其实莱多最终呢他在整个球队的一个重要性呢确实没有像威姆斯他们那么大。而对于莱多来说，随着本赛季的比赛结束之后的话，他的下一站的去向问题呢也引起了很多球迷的关注。因为莱多本身他的能力啊以及整体的一些状态问题的话和广东确实是不太匹配的，所以下个赛季有球迷就猜测呢莱多不排除可能会出走球队。所以接下来呢，那么其实大家也都关注，如果说离开广东队之后的话，他的下一站去向问题到底会去哪里呢？目前有媒体就爆料说啊，莱多接下来呢有可能会去欧洲西甲联赛这边呢签约这边的一个球队。那么目前来看呢只是一个爆料，并不确定是否是真的，但是对于莱多来说，其实能够找到下家呢确实也是一个好的去向。因为对于他来说啊，在现在这样的一个年纪，在 CBA 这边呢得不到太多的一个重视和重用的话，其实确实也必须呢找一个机会到国外其他的联赛当中先打出一个名堂，打出一个口碑，如果有好的表现的话，那么想必在下一个赛季呢会有更多的 CBA 球队呢去争抢他。所以可能对于莱多来说也确实啊要想方设法呢去提高自己的一个表现才可以。而除了莱多的一些去向问题啊引发关注之外的话，那么另外一点呢就是广东最近的一个天赋新星赵景阳的一些去向问题了。目前呢根据媒体的爆料，他们是提到说呢国家队二队的一个整体的训练呢可能会在近期进行。而在目前的话，随着这一次的一个日子临近之后呢，他们也在网上爆出了一份呢疑似是国家队二队的一个名单。那么从这份名单来看的话，那么赵景阳这一次呢已经是出现在国家队二队的这份爆料名单当中。当然从目前来看呢，这份名单的一个真实性呢还有待考究，因为没有官方出来证实啊，所以在中国篮协官宣了最终大名单之前呢，我们都不能够去确认赵景阳是否已经进了国家队。不过说实话，我觉得其实对于赵景阳来说呢，这一次他如果说真的有希望进入国家队二队的话，也是一个很好的消息。因为本身他目前的话，虽然说在广东这边呢还没有崭露头角，那么整体表现确实不算是特别亮眼，但是他也是广东这边呢去努力培养的一个新星，所以接下来如果说有机会进入国家队呢，也是一次很好提升自己的一个机会，对于赵景阳来说也是一次难得的机会，也希望他呢能够好好去把握住。那么最后呢，我们要说一下关于主帅杜锋的一些状态问题了。那么就在最近，大家也知道呢，杜锋啊即将要带领着中国男篮去参加一个集训的消息。那么目前呢，在这一次参加完赵继伟的婚礼之后的话，那么杜锋在接受采访的时候呢，也是霸气发声，就寄予那些年轻的中国球员呢，就希望大家的话，在这一次能够去好好珍惜为国征战的机会，在后续的比赛当中呢，打出他们的一个姿态，打出他们的精神，获得好的成绩。所以可以说，这一次杜锋的格局啊也非常的大，也看得出来他这一次呢，其实啊去出征这么重要的比赛的话，确确实实也是有一定压力的，也是有一定目标的。我们也希望杜锋呢，在接下来的一个比赛当中，真的能够如愿取得更好的成绩，加油！好了，本期视频就聊到这里，我们下期继续开心聊球，拜拜。